来，你听好了。在开天窗的时候啊，会有吱吱的响声，特别的刺耳。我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明明有停车位，可前后都有车，很多人都给难住了。记住我这3句话，再也不用怕侧方停车了。咱们先把车子平行着往前开，当车耳朵和前车的对齐后，把方向盘向右打死，往后倒车。当我们在左边后视镜刚好看到后车的右侧车灯时，方向盘回正，继续往后倒。当我们在右边后视镜看到车门把手和马路牙子交叉在一起，方向盘向左打死，往后倒车，车子很顺利的就进入车位了。怎么样？侧方停车是不是很简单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车上这些东西，你去修理厂至少得收你1800W，但是咱们自己动手几块钱就能解决。第一，机盖高低不平，缝隙大，咱们在机盖背面找这种黑色胶柱，逆时针拧紧它，这样缝隙就会变小啦。第二，空气滤芯脏了，咱们只要掰掉这2颗卡子，就可以直接更换。第三，车上的后视镜碎了，你去4S店换，它会让你换整个总成，至少得收你1800W。其实咱们只要拿一把车钥匙，从后视镜下面这儿轻轻的一撬，就可以取下旧镜片，然后去网上花几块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新镜片，把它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往里轻轻的一按，听到嘎巴一声，整个后视镜啊就安装好啦。第四，雨刮片老化刮不干净玻璃，咱们只要在雨刮片上找这个小卡子给它掰开，往下轻轻的一拉，就可以取下旧的雨刮片，然后去网上花几块钱买一个新的给它插回去，这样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第五，晚上开车大灯照出去特别暗，不够亮，咱们只要在大灯后面找到这个防尘罩给它取下来，就能看到里面的灯泡插座，顺时针轻轻一拧，就能把它拿掉。接着摁开这个卡子，去网上花几十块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 LED 灯泡给它装回去，大灯在晚上照出去就跟白天一样亮堂。第六，空调出风特别小，咱们只要打开副驾驶手段箱，抽出里面旧的空调滤芯，换个新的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七，车子开久以后啊，打开后备箱的时候啊，特别吃力，其实就是这个液压撑杆坏了。咱们只要拿个螺丝刀撬下这个铁片，换根新的液压撑杆，问题就能解决。换这些东西啊，也就几块钱，你还去修理厂送钱吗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来，你来看我这台车。已经开了快6万公里了，油耗呢从原来8、9个涨到现在12个左右，我真的是已经快开不起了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我告诉你。这台车出现油耗高的情况呢，已经有1、2个月的时间了。节气门洗过，氧传感器换过，机油也换了，碳网电子阀也换了，但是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其实啊，就是火花塞老化了。今天咱们就来换它，注意学，以后去修车啊就不会被坑了。这4个就是点火线圈，火花塞呢就装在下面。首先咱们把插头给它拔掉，然后拿一个扳手把这4个螺丝都给它拆下来。这种扳手呢，5金店多的是1块钱一个。火花塞呢就装在这里面。接下来咱们把它拆出来。这是我从网上新买的火花塞，还送了一个工具。下面咱们就用这个工具把火花塞给它拆出来。这火花塞啊，一般它都不会按得太紧，逆时针轻轻一拧就能拆松。哇，你看这火花塞上面全部都是积碳，而且下面呢已经串气了。串气的话就会导致点火能量不足，油耗就会升高。下面呢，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剩下的火花塞都给它拆下来。这4个火花塞呢都已经拆下来了，上面非常的脏。这种火花塞呢，一般在3、4万公里就需要更换一次。好一点的火花塞呢，6万公里也必须换。下面咱们把新的火花塞给它装进去。好，4个新的火花塞呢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咱们把点火线圈给它装上去。为什么美国家庭简单的汽车维修都是自己来，保养也是自己弄，而我们不行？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其实啊，就是因为咱们早期先有车的人都比较有钱，等咱们以后都有车了，也可以像美国人一样自己修车和保养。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现在呢已经全部装好，接下来咱们上车启动看看效果。
一会儿如果能够基本上打着的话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哇，一把着，感觉动力都强了不少。原来踩油门就跟嗓子里卡了痰一样，现在非常顺畅，油耗肯定也能降下来。怎么样？换火花塞就是这么简单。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咱们车上的这个按键千万别乱按，否则非常危险。很多人啊开了10几年的车，却连车上的内外循环都不会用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内循环和外循环的正确用法。学会了的话，开车不光更省油，而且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车内有人抽烟时，咱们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可以将车内的烟雾快速排出。第二，堵车时咱们一定要打开这个内循环，这样车外面的尾气才进不到车内。第三，车辆爆炸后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可以将车内的甲醛等有害气体快速排出。第三，夏天开空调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车内的冷气出不去，车外的热气进不来，制冷效果1级棒。第五，冬天的时候开空调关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这样不但更省油，而且玻璃上还不容易结霜。第六，跑高速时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可以保证车内的空气流通，防止驾驶员缺氧犯困。第七，下雨天的时候开空调，咱们打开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再打开这个扇形的图标，这样车玻璃上就再也不会起雾了。最后，下雨天的时候，这个后视镜上很容易挂水珠，影响视线，开车非常的危险。咱们只需要打开这个方形的图标，后视镜上就再也不会挂水珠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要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有朋友留言问我如何在路口掉头，他由于不懂，一下就被扣了3分。那现在我去开车实际跑一下，大家注意学，以后掉头啊就不会被扣分了。特别是在没有禁止掉头标志的路口，有4种情况是可以掉头的。第一，这种路口比较简单，注意看，左侧由实线变成了虚线，这时候前面哪怕是红灯也是可以直接掉头的。第二，这种路口就比较特殊了，左侧一直是实线，这时候就要等左转灯变绿了才能掉头，而且在掉头的时候必须要越过斑马线，否则就会被扣分罚款。第三，这种情况就比较好理解了，路中间呢一直是黄色的直线，但是有一段突然变成虚线了，那在虚线范围内呢是可以直接掉头的。第四，这种情况你一定要知道，前面的黄色网格线是可以掉头的，但是不能在网格线内停车，否则同样会被扣分罚款。第五，如果前面的路口有多条左转车道，我们想要掉头的话，一定要在最左侧的车道上进行掉头，其他车道都是不能掉头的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如果哪还有不明白的，可以直接问我，千万别似懂非懂的，最后被扣分了，那可是太冤了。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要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一辆完全靠电机驱动却没有充电口的电汽车是什么样的？哎，你还别不信，今天咱们就来一探究竟，它就是日产 ePower。别发呆，看我造型谁哇塞 ，Hey bro， 快过来把保险。看到没有 ，ePower 实实在在的电驱车标识。我们再来看这智能发电系统，也没问题啊。那它到底是怎么工作的呢？这是一台自带智能发电系统，完全使用电机驱动的车，它没有充电口，也不需要充电，而是通过智能发电系统来给电机提供电量，然后由电机来驱动车轮。那它这么做有什么好处呢？第一，它快，搭载了全新一代的电机系统，是大扭矩电机驱动，峰值扭矩呢可以达到300牛米，特别是在起步的时候能够瞬间释放出来，这动力呼呼的。第二，它顺，由于它完全是靠电机来驱动了，所以整体的平顺来说和电车没什么区别。刚开的这一段路呢，整体都是比较平顺的，根本没有多余的顿挫感。第三，相比插电混动车型来说呢，它不需要背负太大的电池，而是采用了小容量、高功率性能的锂电池，充电效率极高，从而实现闪充闪放，这也能够给用户带来更加极致的驾驶体验。最后，自带智能发电系统，电能够自给自足，只加油不充电，消除里程焦虑，这难道不香吗？所以对于这样一台快顺净省的 ePower， 集合了油车的便利、电驱车的驾驶乐趣，是不是可以堪称城市代步利器？最关键的是，平时大家在开油车的时候最害怕堵车费油，那有了它以后呢，越堵越省，堵车再也不怕费油了。这个安全带可不是开车的时候才有用，它隐藏着4大秘密，至少还有3亿人不知道。特别是第一点和最后一点，你肯定用得上。第一，车子半路抛锚，没有人帮我们推，我们只要打开车门，将安全带拉到最长，套到肩膀上，这样就可以发动全身的力量来推车。右手呢还可以用来掌握方向，这个方法即便你是小女生也可以轻松推得动。第二，我们在买车时将安全带拉到最长，
检查底部有没有泥沙或者发霉的迹象，如果有的话，这台车很可能泡过水，咱们千万不能买。第三，我们去买车时一定要检查一下安全带底部的生产日期，然后打开副驾车门，检查名牌上面的制造年月，如果这个月份比安全带上的月份要早，那说明这台车可能出过事故，把安全带给换了，咱们千万不要买。最后，如果我们被困在车里面出不去了，我们可以通过安全带上的卡扣来击打玻璃的边缘，这样就可以破伤逃生。你说安全带的作用是不是很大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